上高台看图案全貌，还有英文字 ，GUD 嘛 ，ETAMA 嘛。五色道，深绿、淡绿、黄绿、紫色的吧？到底还有什么色？柳营泰康有机农场，正前方柳营泰康有机农场真善美时代广场，还有市民农园。你看附近还有呢，网式、温室柳营泰康有机农场50甲地哦，据说有50甲地，有这么大，都是无农药栽培的呢。这里还可以看高铁，真好真好。